哇哇哇哇哇哇！兄弟们，钓鱼佬的春天到了，今天花400块钱去阳西风车塔海钓，看一下我今天能有什么收获。我今天还带了这个60升的钓箱，看一下能不能爆香哈。全村最大一个钓箱。 嘿嘿，稳不稳？咱们今天去的地方是阳西海上风车塔，从阳西河北村出发，大概45分钟左右到达目的地。而且5月1号开始到8月16号又是禁渔期，也是1年当中钓鱼最爽的一个季节。到了，终于到了。刚到风车塔，我还没准备好，这位小哥已经上鱼了。船长说现在的水温还不够，钓这种小卡拉咪是最稳的。等水温上去后，就可以抽铁板钓马鲛鱼了。哇哇哇哇哇！有2条。 有力，放2、3米吧，不用太深的。哎呦，这个鱼扎我了。搞了一些这种鱼，现在没有了，要快点。海钓就是这样啊，没有鱼就马上快点。现在我们换第2个点，接着干。刚才问了船长，他说这种鱼叫张红仔，钓多了还有人收购，收购价18块钱1斤。来了，哦，好多，有小石仔。 先放一竿看一下先。哦，有吧？有。今天水里面全都是这种小张红，管不了那么多了。既然来都来了，总不能不钓打龟回去吧？一条，哇吼！云收回来。喂，别紧张。哇！好猛！哇，这个。来！ 好重啊！哇，这个大黄尾石哎，就是这种串钩，料都不用上的，直接放上去就有鱼咬了。稍微抖几下啊！来上！池仔，大池仔。 又吃了2条，好有力啊！这个鱼，这个，中，哦，切了，就是那个黄墙来的，啊，对，切了，对啊，哇，快点打上来，拿不起来了。 掉了1条，哦，掉完了，你还刚，慢点，喂，中，拿上来一个，哎，这个是什么？怎么是这种？啊？番薯啊？这啥鱼啊？番薯鱼，放水做刺身，哇，这条粗哦！这条那么大，要不要放血，然后搞个刺身呢？我想搞啊！喂，来！哇！别掉！哇，好过瘾啊！ 来，加，要不要加？塞不下了。哦，满了吗？来，哦，塞不下了，怎么搞？我操！1.3要压着，对，压着。啊，可以。我压不了了。可以压的，你放心吧。哎呀，压不下去了。哦，把那个水都压。可以压，没关系的，可以压。现在是下午15点20分，返程了我们。 太多了，我们要卖一些，把它卖一些。一大筐重不重？我们总共卖了75斤，这些留给自己吃吧，先放到冰箱里面冰好。这2条小卡拉咪拿来刺身，然后这里的是清蒸、石仔、香煎，这些煮汤。OK， 就让老板安排了，今天就不下厨了。第1个菜，炸鱼汤。 哇，这个漂亮，我来尝一口先。这个汤红啊！哇，第2个了，这个清蒸的，
香煎实仔，哇，这个量！张红杏山来了啊！好吃，非常好吃，是不是？味道很好，再来一遍。哇，张红果然这个好吃。好滑，好吃。